大家好，我是刘璐，欢迎大家收看本期节目。埃塞俄比亚想买战机，美国却大力推荐我国歼10C，其中有何蹊跷？日前，美媒军事观察刊文指出，埃塞俄比亚是目前非洲大陆上的军事强国，在巅峰时期，其空军实力甚至达到了非洲最强地位。不过，因为自身没有开发能力，只能进行采购，同时伴随着冷战时期装备的逐渐淘汰和老旧，所以埃塞俄比亚目前的军事实力只能排在非洲地区的第4位。但这也意味着埃塞俄比亚将在国防现代化领域有大量的投资。我们都知道，近些年来，埃塞俄比亚背靠我国经济投入，良好的基建水准带来了经济的逐渐腾飞。这也代表着，在未来一段时间里，埃塞俄比亚会在国防领域投入一笔大量的资金，用以更替自己已经老旧过时的冷战装备。现阶段，埃塞俄比亚的空军装备了大量的苏27、米格23战机，但是非洲的几个主要国家已经服役了不少苏30、米格29M、阵风战机、苏35等等，这对于埃塞俄比亚来说是一个安全隐患。通常来说，这个时候美国人就会开始上门推销自家的武器，但让人意外的是，这一次他们并没有抓着美国战机一顿吹捧，反而就埃塞俄比亚目前空军战机种类进行了探讨。美国人给出的建议是，隐身战机当然是更好的选择，比如说俄罗斯公开可售的苏57战机，作为现阶段可出售的5代战机中第2款，价格上低于 F-35战机。但是5代机的整体价格和维护成本依旧不是埃塞俄比亚能够负担得起的，为此采购最先进战机的选择并不适用于该国。与之相反，次一级的4代半反而更合适。目前的主流装备中，我国的歼10C 最合适，这也是稀奇了。非洲国家想买战机，美国人却大力推荐我国的歼10C，他们究竟意欲何为？其中有何蹊跷呢？刘璐我认为美国此次之所以会推荐我国的歼10C，恐怕也有着想要验证该战机的实战能力的想法。本身其搭配的霹雳15和鹰击91导弹一直是美军想要了解清楚的对象。早年歼20初次亮相时，美国就对其搭载的霹雳15感到担忧，认为这会严重威胁自身的战机。虽然埃塞俄比亚近些年与我国走得很近，但是本国的亲美势力同样不小。届时是否会借机将一系列的相关数据详细传输给美军，就不得而知了。而且埃塞俄比亚就算未来会在国防领域投入一笔资金，那其实也没多少。美军军售的大头终究还是日韩印澳等国家，对于这些蝇头小利，那还不如不要，情愿换对手一些信息，才更加符合美国的利益。好了，欢迎大家评论转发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是刘璐，我们下期再会。